我还是第一次看到有人把事实说得这么理直气壮。是谁？空间之门，斗尊强者。浩哥，你可算来了！要是再来晚一点，你可就见不到你可爱的弟弟了。先处理正事。居然是他们的人，我得赶紧通知尊老。在我面前居然还想找外援。现在轮到你了，你还有什么后手吗？如果没有可能就要留在这了。没想到你们居然有斗尊强者做后盾，难怪老头的实力恢复这么快。不过想留下我寒风一个斗尊可不够。浩哥，你快捉住他！已经迟了，这是斗圣强者做的一次性传送符，一瞬间里追不上他。这可不一定。可恶，我花光身家买的底牌这就没了。看来黑巧玉师不能带了。这是什么？你看，这不回来了吗？如此娴熟稳定的传送门绝对不是斗尊能有的。原来你是斗圣前辈，看来我还是低估了您的实力。药老这可使不得，你是小妍子的老师，我是他哥哥，你理应也是我的前辈。倒是老夫失态了，这家伙就交给你们处理了。师傅，看在我从小跟你长大的份上，饶我一命吧。我把你从小养大，而你是怎么对我的？我可不会犯你当初的错。炼化。小妍子，这海心岩就交给你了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个异火，我肯定能突破斗皇。对了，小妍子，这个给你。这是陨落心炎。浩哥，你这是把迦南学院给打劫了。你哥我是这种人吗？放心吧，我在炼气塔底部找到了第2朵陨落心炎，这个不听话但是斗气充沛的就跟我交换了。对了，火焰戒灵里面还有一个斗尊的灵魂，他答应我护你3年，你需要的时候叫醒他就行。2朵异火最少能支撑我到高级斗皇，这速度做火箭都没这么快吧？你小子当心突破太快导致境界虚浮，到时候境界掉落库都没地方库。放心吧，老师，贪多嚼不烂，我打算先吸收海心炎突破斗皇，等我稳定了境界后再吸收陨落心炎。呵，长大了还知道贪多嚼不烂，都是浩哥跟老师的教导。好了，我们先回学院吧。终于吸收完陨落心炎了。小妍子可以啊，1年就突破到斗宗了。有你小子给的一火突破斗宗也是合情合理。浩哥，师傅你们来了。师傅你怎么不是半透明了？你闭关的这些时间，你浩哥给我找齐了药材重塑肉身了。没想到他的半生火这么强，只是用斗宗的尸体和正常的药材，居然不但把我的修为直接突破到了斗圣，同时我的灵魂差一步就踏进地品。那肯定强啊，也不看看那是谁的半生火。路上再聊吧，时间不多了。时间不多，我们要去哪里吗？你小子是不是忘记了你跟你那未婚妻的3年之约？瞧我这记性，光顾着修炼都忘记了，没想到一转眼都快3年了。对啊，3年你就从一个斗之气3段突破到斗宗，这速度可以说是除了你哥以外，整个斗气大陆最快的男人了。终于回来加玛帝国了。他日一别回来的时候，没想到我已经可以俯视这里的程度了。先别感慨了，我记得父亲信上所说，萧家应该就在这附近。啊好，小妍子，这里。二哥你怎么在这？父亲说你们大概会今天回来，叫我来接你们。好小子，2年不见，这身修为连我都看不透了。侥幸，也就比二哥强一丢丢而已。对了，这位是？这就是以前跟你说的我师父药老，是一名高级炼丹师。见过药老，这些年来我3弟4弟有劳您照顾了。无妨，他们2小子也帮了我很多大忙。赶了这么远的路，我们先回家休息休息吧，明天一定要跟你小子切磋。肖战叔叔，我知道我的要求很无理，但是求你救救我爷爷吧。6品缺额丹我们萧家虽然有，但是凭什么给你？更何况你快到跟妍儿3年之约的时间了，这个时间为了避嫌，还是请纳兰大小姐回去吧。肖战，虽然你现在突破斗王，但是嫣然是我们云岚宗的少宗主，不是你能用这种口气跟他说话的。云岚宗算什么东西？就算你们宗主云云来了，也不敢这样跟我说话。巅峰斗王
怎么可能？你1年前明明才突破斗王不久。我萧家的底蕴不是你们这些垃圾可以想象的，失去的就给我滚出去！肖战叔叔，是嫣然唐突了，我们先回去，等肖战叔叔消消气，我再来探望。刚刚那是内兰嫣然，这个时间段来萧家干嘛？浩儿、妍儿，你们回来了。父亲他们是？哇，那是纳兰嫣然，听说纳兰姐中毒了。前段时间我们得到了一颗6品解厄丹，正好可以解她的毒。不知道纳兰嫣然在哪得到的消息来求药。原著这个时间好像有说纳兰杰中毒了，还是小妍子伪装成炎萧救了他。如今小妍子没有走原著的路，炎萧当然就不存在了。纳兰杰是个好汉，因为爷爷还在的时候，我们经常能见面。要是他纳兰嫣然好声好气的来求药，我也不是不能卖给他。但是他还带着云岚宗的3长老来威胁我，真当我们萧家还是以前那个软柿子吗？爹做得好，那小妞就是被宠坏了，以为加玛帝国真是他一手遮天了。哈哈哈哈！不说这些不开心的，你们俩小子今天回来了，必须陪我喝一杯。先别介，这位就是我以前跟你说过的药老，也是我师父。原来这就是药老，失敬失敬。多礼了多礼了，我们都是小妍子的长辈，我年长你几分，如果不介意你叫我老哥就行。能跟你这样的炼丹师相交是我的福分，那见过老哥，今晚我们4个不醉不归。老弟果真是性情中人，我喜欢。没想到阿浩的实力高得这么离谱，都已经是传说中斗圣强者了。而且看着空间的稳定性，恐怕还不是一般的斗圣。好了，父亲这片空间足够装下整个加玛帝都的人了，到时候族人们可以直接在这里修炼，而且斗气比外面要浓郁得多，在这里修炼事半功倍。药老以后也可以留在萧家做客卿，我们萧家绝对不亏待你。你小子，我们的交情还用说什么亏待不亏待？哈哈哈，这不是怕你在中州还有什么事情吗？放心吧，过段时间我就回中州处理好我就在这里扎根。那我就先见过药客卿了。你这小子，对了，小妍子呢？今天一天都不见他的人影。妍儿他说为了明天的决战要去处理点事。你知道眼前这个斗宗强者3年前被未婚妻退婚，为什么现在还要为他爷爷解毒吗？你就是新来的炼丹师炎萧。没错，你爷爷的毒我能解。纳兰老头在我小时候对萧家挺照顾，小辈的事不应该影响老一辈。每个来这里的炼丹师都这么说。这就是我爷爷纳兰杰，我们已经找了帝都所有有名的炼丹师来看过了，都束手无策。6品炼丹师古河说，要么可以找到6品高级丹药祛恶丹，要么就要找到一名精通异火的炼丹师才能解毒。我当然清楚。还以为又是一个滥竽充数的炼丹师，真没想到这么年轻的炼丹师居然真的有异火，而且看样子应该在异火榜上排名还不低。爷爷有救了。既然已经看过我的异火了，就出去吧，我要开始为你爷爷解毒了。好，那就有劳言炼丹师了。如果我爷爷恢复了，我纳兰家必有重谢。纳兰爷爷您受苦了，我这就给你解毒。你是？我叫炎萧，是接到你们纳兰家委托前来替您解毒的炼丹师。原来是严丹师，感谢严丹师的救命之恩。侄子所在，早就听闻纳兰家主下肝义胆，今日能相见，也算圆了严某一个心愿。哈哈哈哈！没想到我老头子一身名望，倒是救了自己一命。严丹师不知有什么需求，只要我纳兰家能出得起的，一定不会拒绝你。小子来这里，这是听闻纳兰家主交个朋友来的，要是谈了一就有点伤小子的心了。哈哈哈哈！没想到老夫暮年还能遇到这么有趣的年轻人。这样吧，虽然我们年龄相差很大，但是我们就以兄弟相称，怎么样？跟纳兰杰做兄弟，那我不就成了纳兰嫣然的爷爷，我爸爸的叔叔，直接超级加倍。这小子不错，看实力应该不逊于我，而且拥有异火且实力在斗王之上的炼丹师，最少也是6品。到时候找机会将嫣然跟他谈谈感情，这波血赚。既然纳兰家主有这兴致，那小弟就见过纳兰大哥了。好好好。爷爷，你终于醒了，怎么样？你的毒解了吗？嫣然，你来得正好，爷爷的毒已经解得七七八八了，现在4阶魔牛都能一拳打死几头，快来感谢严老弟。严老弟，如果爷爷叫他老弟，那我应不应该叫严爷爷？我们平辈相称就行。那感谢严萧兄的大恩。不客气，现在纳兰家主是我大哥，救他是我应该的。
哈哈哈哈！不说这些，今天大病痊愈这么高兴的日子，严老弟可要跟我喝多几杯。爷爷，你病才刚好，不许喝酒。对啊，纳兰大哥，你病刚好，还是休息几天吧。过段时间我再来看望大哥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过几天再喝。对了，严老弟，不知你觉得我家嫣然怎么样？这老头不会又想将孙女介绍给我吧？爷爷，你干嘛？虽然严萧比那萧炎长得帅，实力比他强，他还是我爷爷的救命恩人。但是如果是他的话，也不是不能给个机会。嫣然小姐长得漂亮，天赋又高，相信谁都会喜欢。既然如此，你们年轻人多聊聊。对了，明天嫣然要跟她前未婚夫决斗，严老弟明天有空吗？不好意思，纳兰大哥，我明天还有其他重要的事。那就不勉强严老弟了，嫣然送一下严老弟。严萧兄这边请。就送到这吧。那严萧兄下次见。实力强大，长得又帅，虽然名字差不多，但人家却比那老狮子萧炎优秀多了。嫣然别有负担，你这3年来的努力我都看在眼里。19岁的5星大斗师，在整个加玛帝国历史上也找不到几个。想必那萧炎天赋再这么高，也不会超过5星大斗师。师父放心，这次决战嫣然有必胜的决心，我必须战胜萧炎，跟他退婚。就算为了严萧，不对，就算为了爷爷，我也必须战胜他。昨天开辟萧域斗气4亿，父亲跟大哥都刚好到了突破的重要时期，要老留在萧域护法。今天决战就让我跟力哥去给你小子撑场子去。好家伙，一个斗圣给小颜子撑场子，就算中州大势力也找不到这样的待遇吧。其实我一个人去也无所谓，我都斗宗了，只要我想。云岚宗不是说灭就灭。你可别看小云岚宗，他们的老宗主云山跟魂殿合作，现在已经突破3星斗宗，而且灵魂被魂殿下了手脚，如今性情大变。你让云岚宗丢面子，他绝对会出手。3星斗宗对我来说威胁也不是很大吧？你现在拥有3朵异火，加上你研究的3色火莲，3星斗宗的确不是你的对手。但是跟云岚宗合作的魂殿执事现在就在云岚宗内，虽然他的实力只有5星斗宗，但魂殿的那些肮脏手段可能会很棘手。一个3星斗宗跟一个5星斗宗吗？确实有点难对付，但是无所谓，浩哥会出手。就你小子会说话。好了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去云岚宗吧。来人止步！这里是云岚宗重地，若是没事还请离去。在下萧家萧衍，来与纳兰嫣然赴3年之约。这就是跟我们少宗主决战的废物萧炎，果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看这家伙的样子，恐怕连斗师都还没突破。后面那2人，一个是斗气全无的普通人，一个是散发微量斗气的废物。若是我把他们拦在山脚，让他们无法赴约，到时候丢尽萧家脸面，宗主大人说不定还会赏赐我斗师修炼的丹药呢。只能说不愧是云岚宗的弟子吗？你这废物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觉得你们云岚宗的人眼睛都是装饰。废物，你找死！哼！大斗师，没有眼力劲的东西。欢迎萧家3位少爷前来云岚宗，但是为何无故欺辱我云岚宗弟子？无故欺辱？你倒是问问你家好弟子在如何欢迎我们3兄弟的。修浩是斗宗以上的强者，现在最好不要起冲突，我替我云岚宗弟子赔个不是，还请3位少爷上山赴约。先上山。萧炎刚刚显露的实力绝对是大斗师以上的实力，而且应该不是一般的大斗师，看来嫣然要陷入苦战了。来了，不知萧家3位少爷上门有失远迎。萧丽前几年突破到了斗王，且20多岁的斗王前途无量，尽量不要得罪的太子。云灵老头废话少说，让纳兰嫣然出来，我们打完就走。大长老只是跟你们客套客套，莫以为我们少宗主怕了你萧炎。上来吧，萧炎，我等这天很久了。你知道眼前这个5星大斗师，3年前与未婚夫定下3年之约，未婚夫3年后却成为了斗宗，有多惨吗？纳兰嫣然，3年前你羞辱我萧家，如今3年已过，我会让你知道你当初的选择有多愚蠢。萧炎，你废话少说，无论如何我都要跟你解除婚约，我的婚姻由我自己决定。我从来没有将我们的婚约看在眼里，我早就心有所属。如果当初你可要跟我私谈，我们萧家也不是不通情理的家族，但你偏偏选了最羞辱我们萧家的办法。
我承认当初的我太幼稚，但是事已至此，我不后悔。既然如此，那就手下见真章。我看你的修为是大斗士5星，在加玛帝国倒是一个超级天才。既然如此，我就不欺负你，我也只用大斗士5星的实力跟你打。大言不惭。风之极，落日耀，全阶高级斗技，不错，8级崩。怎么会？3年来我拼命修炼，怎么可能你的实力还会比我高这么多？只是你没有见过真正的天才而已。够了，萧炎，没想到你居然这么卑鄙，居然偷袭我家少宗主！哈哈哈哈！云岚宗就是这种货色，赢了就是你们实力使然，输了就是我们偷袭。萧丽，我承认你年纪轻轻达到斗王确实是个天才，但是你别忘了这里是云岚宗，就算你大哥和父亲来了，也不由得你们放肆。就凭你这个暮年的老头，斗王巅峰怎么可能？你明明才20几岁。小妍子说的没错，你们这群人只是没看过真正的天才，不要拿我们萧家4兄弟跟你们这些垃圾比。够了，这次的决斗是萧炎胜了，我带嫣然回去治疗。云岚宗宗主倒是个敢做敢当的人，不像某些老头，看来云岚宗还没腐烂到那种程度。萧家的贵客来了我云岚宗，为什么也不跟老头子打个招呼啊？虚空站立，斗宗强者，老宗主突破斗宗了！哈哈哈哈！云岚宗有斗宗了，看这加玛帝国有谁能与我们匹敌？你这个老头终于出现了！什么？萧炎居然也是斗宗以上的强者？他才19岁呀！1星斗宗真是妖孽！19岁的斗宗，就算在中州也没有这样的妖孽吧？云山老头，你是打算给你们家少宗出头就赶紧动手？我们3兄弟还有事，不想在这浪费时间。成长起来的妖孽才是妖孽，区区1星斗宗也敢在云岚宗造次。风之极，陨杀。我承认你是我遇到过最强的对手，我萧炎愿称你为云岚宗最强。来吧，来取悦我吧！焰焚石浪翅。老东西，你已经是旧时代的残党了，新时代已经没有能承载你的船，赶紧回去养老吧！佛怒火莲。没想到萧家居然出了这种妖孽，居然一击就把尊老赐我的底牌消耗了，不愧是当年的萧族嘛！